生活让你深陷泥沼，无法描绘标点符号，道路遍布荒草，迷茫在心头笼罩。聆听灵魂深处号召，打开连接心灵的桥，真实的你让人骄傲，就让时间感受你的力道。有一束勇敢的光在心底，不停发酵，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骄傲。我们能做到最好，连那天空都知晓，在最擅长的赛道，各自发光，各自闪耀。因为时间太短了，我是拿出那在录音的时候，就他们在挑那唱段的部分的时候，我在找一个地方。就把这个写完，半个小时写完，太厉害了。我在最后还给就是设计了一段，就是下面所有的家长和他们的孩子就拿着那个手铃鼓一起来去跟着打节奏这样子。我这样，我一会儿进去呢，我先唱两遍，然后呢打一个基本的一个样儿，之后呢你们就按照这个模子去填就好了。好的，我好担心有两句我唱不上去。一会儿我把和声啊什么都咱们都给他编了，来的人就直接就唱主音就好了。对，感觉好燃，充满希望。描绘标点符号，道路遍布荒草。嘎老师，那个真实的你的那个你能不能保留呀？哦，可以啊，可以啊。连接心灵的桥，真实的你让人骄傲，各自发光，各自闪耀。太牛了，666啊。感受你的力道之后，啊，有一个推进，好不好？加一个这样的和声。这个最后你觉得要闪耀呢，还是发光呢？我觉得闪耀会比较好。哎，不行，辛苦了。哎呦我天哪！哎呀呀呀呀呀呀！对不起，卡子哥。怎么了？就是我觉得那个有个想法，第二段重复的这一段，我在想情绪上能不能做一个面向新生活的歌词转变。可以啊，没问题啊，我得进去给你唱了呀，对。感谢感谢感谢。转身。给过去的拥抱，从此不会再无聊。说一定给我唱得很完美。对呀、啊，机操五六。张老师录完了。哎呀，录完了，分词吧，来吧。好。道路遍布荒草，迷茫在心头笼罩。笼罩，你可以再往后 delay 一点。迷茫在心头笼罩。挺好，好，咱现在直接唱副歌吧。好，有一束，你可以低八度唱。有一束，有一束。好吧，下一个吧。是的，你让人骄傲。转身，给过去个拥抱。各自闪耀，闪耀。让你深陷泥沼，无法描绘标点符号，道路遍布荒草，迷茫在心头笼罩。有一束勇敢的光在心底，不停发酵，每个人都各自发光，各自闪耀。